爱吃花甲的朋友建议收藏花甲加盐和油吐沙半小时，蒜末、小米辣、蚝油淋上热油，搅拌均匀备用。砂锅内放金针菇、泡好的粉丝、出过砂的花甲、调好的蒜蓉、豆瓣酱、盐鸡精、蒸鱼骨油，加入一碗清水，加盖小火煮8分钟，快去试试吧。